你好，今天教大家如何 DIY 焊接这个水龙头，这里就是这个水龙头，重新焊接，就是装一个这个东西。需要的工具还有这一个，刚刚买回来的，还有这个最关键这个焊枪，还有这个锡条，还有这个香嘴，还有这个蜡来的。这个是用在这时候焊之前涂在这个上面。等一下我实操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会叫人家做的话，这个非常的贵。如果自己做的话，这个一套买下来才55块钱，55块钱，全部已经包括在里面了。简单还包括这两个，还有两个这个头，60美金不到。教大家今天怎么换。好的，开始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把这里是不是把它清理干净，用这个砂纸，再把它清理干净，一定要清理干净。它那个焊接口的话，它才容易结实，这样子不会漏水出来。好了，大功告成，已经清理干净了，来看一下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包装打开，教大家如何安装。这是一套的，这个是氧气，还有这个枪嘴。我们把这里把它打开，把这个把它拧上去，这个阀门把它打开，这氧气没进去了。这个有个电磁导火的，调大火，调小火，调大调小。简单，不要说把它关掉。它这个。焊的这个油，这 cream 来的，到时候把它插到这个上面，它就混在很好。还有这个锡条，这个焊条，这是一个焊枪，把它焊上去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操作，来看一下。它这个滑板是很重要的，它这个是耐高温的，100-200度没问题，它都没有问题。这个，等着我把镜头拉近一点，这样也好看。好，我们把这个 cream 插上去。
是这样。到时候焊好之后的话，就是这个东西，这个拧上去，就可以了，很方便。对呀。有吧？啊。好了。OK。焊接成功，这个焊接成功。好，大功告成了，试一下怎么样？可不可以？漏不漏水？搞定。